女生宿舍的圣母，凭什么你一来就要定社规啊？你别把朝夕转系换宿舍的事情撒到我身上，我也是为了大家生活着想呀。我平时学习就比较晚，开台灯可以吗？就是啊，九点就熄灯，我看就是放过他自己吧。早睡早起对身体好，我们以后可以一起早起学习，效果更好呀。行吧。怎么就行了？凭什么连上厕所的事情都要管呀？宿舍只有一个厕所，每个人三分钟，这样才不会害别人等吗？你就内涵我呗，你别以为我听不懂。你不要对号入座哦。这都两个小时了，你再送不到我就不要了。谁要你下雨天的点外卖？你体谅一下他们呗。体谅什么体谅啊？刚刚离我三公里，现在五公里的。你也不愿意人家为了赶的是你的外卖，害他们发生事故吧？你什么意思啊？怎么就是我害了？怎么了，小童？你半个小时前点的外卖现在就到了，不行，我一定要给他差评。你知道你这一个差评能要他多少钱吗？你有点同情心。你那么有同情心，我饿着呢。哎，东西都给我呗。哎，你，哎，都在呢。哎，方糖，一针说你很早点去拿，别拖太久，搞得都找不着了。谢谢你啊。哇，你手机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个是可以随时分享日常的贴贴，最近好多人都在玩。给你们发下去总是一读不回，这个好，直接发到屏幕上，不说你们看不到了。嗯，那你们可以加我一个吗？可以啊。不行，干嘛带套？哎呀，什么东西啊，问那么难为，多少天没洗头了？哎，就是一个星期没洗头。什么呀，我没洗头，戴帽子关你们什么事啊？秀秀啊，人家也是好心提醒你，男生上面都要面子的，你别太过分了。我看有病的是你吧。两百赔吧。啊，最多十块，趁我打劫吧。先生，你弄坏别人的东西赔钱是应该的呀。生病。阿姨，你慢点，你先坐这里。方糖，这是谁呀？我在楼下遇到了一个阿姨，挺可怜的，一直在等自己的女儿。你知道好人坏人随便领。对呀。你能不能有点爱心啊？人家已经很可怜了。说吧，我的 iPad、桌面电脑、小童、名牌包，你怎么赔？关我什么事啊？为什么要我赔啊？还装呢？要不是你随便放陌生人进来，我们东西至于被偷吗？我要是好心，我帮助的难道有错吗？我也是受害者呀，我也是被利用的。